为什么卷烟在拆开包装之后必须在1个星期内抽完？为什么雪茄在中段最好抽，在尾段又会变得又苦又辣？为什么柜台夹不好抽？为什么烟斗草需要真空密封保存？为什么做烟斗最好的材料是海泡石、玉米芯和植物的根部？这么多问题，我今天用几分钟的时间，用最科学的方式全部给你讲清楚，而且我所讲的肯定是你从来没有听过的。首先，天然烟草必须要低温燃烧才能够又香又甜。给燃烧降温最好的方式之一就是给烟草增加湿度。烟草在传统的抽吸方法中不仅是一种香料，也是一种燃料。给燃料增加湿度可以减慢燃烧的速度，降低燃烧的温度。燃料一旦变得干燥，就会变成干柴烈火，高温燃烧。但是燃料在湿度过大的情况下，就很难保证它去持续的燃烧。为了让高湿度的燃料持续的燃烧，我们又不得不大幅提高燃烧部分的燃烧温度，而且还必须是持续的高温燃烧，否则很容易熄灭。这就陷入了一个恶性循环，所以湿度过低或者过高都会导致高温燃烧，使烟气变得辛辣，而且是非常的辣。那么为什么雪茄到了中段最好抽，到了尾段又变得非常辛辣呢？因为雪茄在燃烧和烘烤的过程中会不断的产生裂解水，所以雪茄在抽吸的过程中，它的烟叶湿度是在不断的提高的，所以在抽吸的过程中一定会在某一个阶段形成一个最适合低温燃烧的湿度，而到了尾段它的湿度一定是过高的，过高的湿度会使烟叶粘在一起形成堵塞，所以我们不得不大力的抽吸，而大力的抽吸会使燃烧的温度变得更高，这就又陷入了一个恶性循环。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把加帽的部分减大一点，就可以改善堵塞的情况，我们就不需要太大力的抽吸了。全世界的传统观点都认为是加帽部分累积的焦油和口水的混合物导致的辛辣，这是毫无道理的。加帽部分所吸附的冷却的焦油最多只有一点焦油味嘛，怎么可能会如此的辛辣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制作烟斗最佳的材料，海泡石、玉米芯和植物的根部都是最吸水的。好的烟斗都可以迅速的吸收抽吸过程中所产生的裂解水，以此来保证烟草的湿度不会变得过高。烟斗在吸收了水分之后必须休息几天，让它把水分给排出来。大家听了之后是不是觉得很复杂？是的，烟草一旦承担了燃料的责任，就会把一切都搞得特别的复杂。而龙翘把天然烟草从燃料的责任中解放出来，龙翘完全承担了低温燃烧的责任，而天然烟草只需要承担一个责任，那就是香、甜和最佳的风味。我们只需要把雪茄烟叶放进不同湿度的保湿盒中储存，然后放进龙翘中，我们就能享受到雪茄在不同的燃烧阶段所产生的香甜风味。龙翘绝不仅仅是一个工具，它还是一个全新的生态、全新的系统和一套前所未见的全新的理论。爱因斯坦在年轻的时候就提出了相对论，而那时全世界都在嘲笑他。爱因斯坦则用了一生的时间去完善他的相对论的理论。我虽然没有爱因斯坦那么伟大，但是我会和龙翘的用户们一起去不断的完善属于我们的这套全新的理论。